嘿，肉姐姐，你今天这什么打扮啊？哎，姐什么姐？不要叫我姐姐了。对不起啊。3级警戒还没取消，航运解禁股就先狂飙了。我今天要当航运股代表。哦，因为你是要当航运股代表。对。说这句话告诉你，铁船来袭，钢铁航运好像是唯一主流金涛啊，这代表什么？最后我跟大家讲，我们今天会告诉你一个现在市场上最夯你从来没想过的有关解禁股的标股的 APP， 这叫什么？是下载第1名的哦。App 里面下载第1名的，你看这个以后发现哇，原来这么好的 App 可以抓到标股，今天节目一定要看哦。欢迎光临疯狂股市福利社，让你的财富 free。大家好，我是主持人乐怡，我主持人子哲郭总。嘿，我今天是航运股代表，要跟你说姐什么姐，不要叫我姐姐了，因为航运解禁股还没解就先狂飙。哎，真的哦，这个告诉我真的有这个哦，而且我们还有那种神秘的，上礼拜是神秘的一个股东大户结构。这告诉你，还有这种神秘的 APP 会告诉你怎么看解禁股多厉害哦，好不好？除了这以外，还有铁船来袭，哇，钢铁加航运唯一主流是什么？哦，今天肉眼睛打扮真不错哦，这是什么？这个是我就是海盗代表。那我是什么？我是彼得潘吗？越关越大尾。我是哦，越大尾很大尾哦。哦，我是彼得潘吗？还是谁？哦，不知道。好，不然什么？彼得潘跟航运有什么关系？有啊，那个彼得潘不是他也那个坏人，他是跟虎克船长。对，虎克船长，你看现在像虎克船长啊。哇，好，临时而来的哦，虎克哦，虎克小高，好，来我们来看第一位，就是来第一位来宾王文良分析师，文良哥好，分析师你好，我是欧良，哦，前辈哦，你这个口罩看起来很特别，没有错，看起来防护力，真的假的 ？N94 哦，它这东西哦，为什么？你的感觉好像是那个格斗天王那个94、95这样子。对，这个口罩叫 N94。为什么比95少一点点？感觉很厉害。没有95厉害。哦，可是也比一般好，对不对？是。感觉透气度十足。这文良分析师，另外其实这几位今天3位来宾都是算我前辈。是哦，真的是好，还有什么？第2位，江国忠分析师，江好 ，Hello， 大家好，我跟文良兄是同一期的，是，对啊，同一期的，对，哦，2位大前辈，好，大前辈，大的前辈，好，不要这样说啊。第3位看起来像大前辈，其实他还好啦，好没有啦。古怪教授，谢承彦教授，我透露一个小秘密，大家可能都不知道哦，虎克船长那个钩子是左手。真的是左手，我也带左手。为什么是左手？为什么？因为右手要按滑鼠要下单，所以不能挂在右手。原来是这样。这个真的可以大家去查，真的是左手，真的是左手，真的真的是左手。那右手没有做什么其他坏事哈？没有了，就下单。下单好，下单。哎呀，真的是我刚一开始来，他就说，哲哲你穿的不一样。我说，当然要谢谢你爸爸的那个长隆101块呀。好，现在转眼间要变202块了，哇，翻倍了。对啊，怎么办？哦，难怪我最近看他都这种，就是每天这样子哦，气定神闲。你爸是有骂你说你干嘛要抛头露脸呢？对不对？反正继承我的钱就好，没有啦，开玩笑，好不好？好，第2个开始，福利社先解盘。哇，台股涨了87点，不能再多了哈。是，好不好？我们问一下分析师，问3位来宾分析师。好，觉得这礼拜周线会收红的举手。好，周线会收红的，举圈或叉或收红的，中立也可以，叉。好，文良分析师为什么？文良哥怎么说？因为你看今天涨上来已经差不多来到这一次反弹的高点了。对。那如果我们不要这样子看大盘，我们把线图给缩小，然后大家发挥一下想象力。这个地方如果把大盘的 K 线缩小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说，现在看起来呢就是2个。高点的头部，那如果往下转折的话，那这就是一个 M 头，你我们可以再缩小一点，所以这个地方如果从17000点附近开始往下转折，这个就是一个很大的头部哦。因为今天大家都这么嗨所以我在想说，有没有可能大家嗨过头了？因为上个礼拜也曾经发生过说，这个航运股本来很嗨，创新高之后呢，开高走低，第2天呢又大跌，所以。这个礼拜如果大家还这么嗨的话，说不定明天后天可能大盘呢还是会有一些震荡。好，江好，江老师你好。OK，我刚举圈，然后但是我看本周是小红，
要攻的话，下周才攻，因为前高确实是个心理跟实质上的压力啊，量也没有放的太多哈，所以我的看法是明后礼拜2、3、4可能有一个黑 K。然后呢，礼拜5还是会往上冲，所以大概跟今天收的收盘价差不多。那今天收盘价是有个历史性的意义哦，差5点哦，对，创历史性新高哦，所以我觉得还有机会啦，因为月季线是很明确的黄金交叉，是哦，所以我认为月线为首吧。差五点收盘价新高，对，差5点创历史新高收盘价。好，然后呢，月线没有跌破，那就是它还是多头的趋势没有改变。好。第3位，再看收有2种，所以收红也有2种。第一种你到底是 K 线收红 K， 还是 K 线的收盘的数字是红色的？这2个又不同哦。对，因为有一种情况是周线收盘的数字比上个礼拜还多，可是 K 棒是黑 K 棒。懂我意思吗？不懂啊，这差不多多少啊？所以就有可能跳空大涨，因为是说你应该是这样讲。你现在问说周线嘛，所以后面还有4天哦。所以2位前辈的想法，其实我大概颇认同啦。但是我认为收红就是点数比上个礼拜高，这个应该没有什么太大。好，没问题。好，2个觉得没问题嘛。可是大家觉得说涨多少不知道，好不好？另外一位觉得文良兄觉得不一定会涨的。好不好？太热了哈！来跟大家讲，然后这个外资买了52亿，自营上线都大动作，是投信最近要作战哈，是不是？投信要作战呢，其实我们很多股票投信，像其实航运3雄都投信作战股啊，外资都爱买。今年外资完全没有什么准度啦，可以不用看了，好不好？我们再看期货，减了540口也不必看的，说老实话。可是因为不得不看，可是看了又觉得没什么意思。SCFI 看清楚，我们货柜哦，我们多加2个字，咱不能讲错。很多人一截我们的图，你知道吗？爱看我们的节目，爱收我们的压力很大。为什么？因为点击太高了。像网络财经节目我们的点击率这样子纯财经节目不是那种一般电视台我们点击率最高，还比一般电视台做的点击率还高所以太多网友看我们了。SCFI 有没有看到？这个什么？这个上海的那个出口货柜指数还在涨最新的变动还在涨。然后呢？哇，有没有看到散装行业开始强哇，上礼拜，所以台湾的散装行业上礼拜报价都不涨，是，结果它还照涨。那这礼拜报价涨的感觉更厉害，这跟打新兴啊、中航都很强。铁罐砂也报价也不错，今天最强是什么？是那个航运股再去钢铁股，所以看铁罐砂报价不错，好不好？来，铜期货小跌。到底是谁说铜是石油2.0，还含2万块？有些外资分析看看就好，好不好？来，台湾的分析师比较厉害，然后抛头露脸，讲错了还要被人家记起来，讲错话都是截图，原油价格小跌，可是累计本周近1周是涨的。来，7个，季底作战大倒数啊！台股大晋级啊！比特大陆传砍单台积电，我是觉得这个不重要，台积电就满单的，没关系，我们还是问一下。业界产业界出身的，来，国中兄，来，你看这个新闻。对，最新的讯息是7月份晶圆代工涨价5到15%。对，那台积电它一向对客户很好，是，所以它今年都是没有宣布正式的涨价。对，但是目前已经取消它的折扣了。所以以前说我跟你比较好，有没有？你下的单量比较大，我可以给你折扣。对，完全取消折扣。对。那现在业界园区传出来的讯息是，2022年很明确，台积电会涨价2成，因为制程的先进的提升的关系。对。所以我认为这个讯息哲哲说的，听就好。你觉得反正你就会涨价嘛？如果说这砍单有影响的话，我帮你这个结论：如果砍单有影响的话，就不该敢涨价了，对不对？对。是这个东西。好。继续说这个来看一下，看到台股散户超猛，融资余额攀高，哇，很猛2700亿元特别单元会帮大家注意，会特别单元会好不好？好，那肉眼可以挂一点点遮住了。现在很多人是要看我，不是要看你的对。好，然后长荣大船报道，跑一趟就赚钱，真好跑一趟赚钱。好，还有 Delta Plus 是不是？到时候下一个叫什么 ？Delta Plus Pro Max。有可能手机好不好 ？iPhone 一样，好不好？都进化了，好不好 ？Plus 都卖最好的，你知道吗？没有，这个还好啦，因为其实英国死亡率没有提高啊，那个染疫人数激增大概10倍啊，可是死亡率其实没有提高多少。好，来，好，再看到今日我最甜，死亡率还下滑，我说错，死亡率下滑，死亡人数没有增加多少。敦泰、宅配通、威刚、联一关、宏
宏致、金豪科，这分析是选的，至少我们今天感觉到航运股还有钢铁股。可是我们今日我这贴，请分析师来介绍2档比较看好的电子股。好，来，请那个，我先请文良哥。文良哥，我是介绍了，但是不见得是。我懂意思哈，对不起，我更正。我谈了2档有2档是我选的，第一档是敦泰。是。那为什么讲敦泰呢？因为今天大家或许会看到一些消息说，有一些营建公司呢，他们这一波都买了不少上市柜的公司，赚的比他本业还要来得多。是。那敦泰呢，他买了5000张的慧洋，对，这简直是捞过界了，因为他是做 IC 设计的。那他去买了5000张的慧洋，为的是什么？搞不好现在是买航运股，赚的比他去卖晶片要来的更多。那这种现象其实。就像当年你说他买了5000张慧洋，他其实还有公告还有5000张的慧洋。当然慧洋今天的股价呢也是大涨，可是这种情况有的时候就好像12682的时候，尼姑和尚去开户，大家都想要买股票，现在是大家都想要买航运股，连这个如果这个敦泰本业很赚钱，他还是要买人家的股票。如果敦泰他去买台积电，他买联电或者是去买这个友达、群创，那么上下游的可能。这个还可以理解，对不对？他跑去买慧洋，那而且这些晶片其实大部分不买慧洋呐，这个晶片也不是用这个船在，晶片大部分都是做空运都做空运，所以他跑去买慧洋，表示什么？动没掉，忍不住，那连慧洋他都很想要下去买，那这种状况其实就像之前。这个马斯克是不是买过比特币？买很多，是不是？买完了之后，这个举例来说，买完之后又卖掉了，因为那时候买比特币最热啊，那他当然也去添油加醋。但是后来呢？后来比特币一样是暴跌的所以现在敦泰他跑去买了5000张的慧洋，这是有公告的。那这种捞过界的一个现象呢，其实会不会是这个未来的一个航运股在将来产生震荡之前有可能产生的一个情形？是好。敦泰买慧洋大概是1个礼拜前的事情嘛，那我们看1个礼拜前的慧洋，看一下，要1个礼拜前，圈一下慧洋，1个礼拜前你看在起涨点，所以他买的还不错，他买的还不错，还跟着转型投资公司算，对，就跟转型投资公司，我们会买的，所以你看现在台湾的那个老板其实有时候不务正业，可是都蛮会做股票的另外我现在选的那一只是那个宅配通，对，宅配通。那宅配通今天也涨停板，也是很飙。可是宅配通为什么现在会这么飙？因为路上这些宅配的人员实在是太累了，因为疫情的关系，大家在家里买东西，他们每天睁开眼睛看到就堆积如山的货物。是。那今年的宅配通大概能够赚到3块钱，可是能够赚到3块钱，是因为现在台湾的疫情不是严重，是大家紧张的关系。那待在家里。所以有这么多的宅配量的一个需求，所以如果后续台湾的疫情降温了，那么这一个宅配的大量的一个需求，应该呢也会跟着降低，那就赚不了那么多钱了。所以它是随着这一波的疫情呈同方向的变动，它的股价。那如果疫情降温，可能宅配通的股价呢也有可能会降温。好。真的，现在很多人宅在家里，真的只想消费而已就想消费，滑手机就想。不然你现在看他干嘛？每天觉得在家里要混吃等死，就想消费，反正钱乃身外有之物，一定乱买东西的，好不好？所以我们来问一下，来江国忠老师，你好，下一个。我来讲这个威刚跟联一光，然后再加码一档的有内幕的OK。好，那个威刚是因为它今年第一季、第二季它的库存高达1个股本。当然，它不可能全卖，一定会有安全库存嘛，所以目前这个 Win10今年正式大改版，它提升的 Win11，所以对这个记忆体的这个激励是很大的今年 EPS 预估有，其实第一季才2.94元，全年预估有12块钱，今天股价涨停板110.5元嘛，股本益比才9倍，所以底型也是刚成立突破，我最喜欢这一种线型。横盘后突破箱型成立的，这种我认为是最比较容易短线上跟中线都有机会获利的股票。我补述一下因为这威刚，我觉得现在什么的股票只要能 catch 到、捕抓到眼球，就是怎么样，就会涨停，就会大涨。为什么不可以到眼球600位员工，哇，全部都去关岛，好不好？去打疫苗，有版面的博版面，这个其实蛮划算，一个涨停板就不知道市值人家多少，是不是？咱要 Q 你是不是？是文良哥，之前不是钢铁股大涨吗？对，所以有人就问说，中钢威刚可不可以？跟威刚是不是？也有钢，现在很多人买股票有点搞不清楚状况，是有一点，好不好？好，就像之前大学关
涨嘛，哦，也有人问海关行不行？海关对，一样道理。好，那我们再看一下下一档。OK， 下一档是联一光，哈，联一光也是横盘突破往上做突破哈。它其实去年是亏损的，现行都不错。对，它今年的状况是它的车用，车用的镜头有转亏为盈的题材。我就认为这档其实就基本面而言还好，为什么它是转亏为盈？可是有一档隐藏版的就很厉害，是6209的金国光。它的利基在什么呢？它除了是苹果的 VR 的供应链之外，苹果的 AR 叫做扩充实境嘛 ，VR 叫做虚拟实境。苹果今年底要推什么？推 MR 混合实境。这个是它2015年推新产品以来，隔6年哦推的新产品，以苹果的品牌号召力。我认为这个新产品热卖的这个机会是很大的，所以它是新的金国光，是苹果这个新的 MR 产品的供应链，所以我认为下半年过去没有的题材，过去没有的商机，现在开始有，未来可能会更多，这种就具有什么很大的想象空间了。对，好哦，谢谢啊，多跟我们讲一点。多了一个金国光，联一光跟金国光看起来光学股，现行都不错，是好，准备特分出第3位来，古怪教授。好，跟大家谈一下宏志跟金豪科，同时我没有另外要补充的股票哈。好，这个不用讲，这边讲的。好，那就是基本上现在基本上一个地球2个世界，一个世界是已经解封，大家开始啪啪照的世界，另外一个呢是大家还被困住，可能还要居家上班、居家上学的世界哦。所以2个产业会旺。第一个解封过后，汽车产业会旺。啪啪照不可能靠2只脚嘛。对，美国现在二手车一定要开车。美国二手车的市场涨得很夸张，你知道吗？而且你看，在一个美女，如果美女戴口罩有意义吗？没有意义。所以当你身边的美女不用戴口罩的时候，这时候开车出去太过瘾了。所以汽车产业现在蓬勃发展。所以为什么要讲？其实新规定你知道吗？你这个是说，你在里面只要2个人也要戴口罩，你知道吗？那个是台湾嘛？对啊，对不对？我想美国，我在讲美国，所以很麻烦啊。要跟肉宇去游车河，我们可能得先买机票，然后这个太浪费。去关岛嘛，是不是打疫苗啊？哎呀，什么浪费？现阶段这个浪费，你看肉宇说什么浪费？对不起，肉宇，我怎么会讲浪费？对啊，哎呀。不小心把心声讲出来，是啊，所以你看宏志跨2个，它的连接器把妹要大方一点，好不好？一个是什么？一个是最近因为膝盖跪得有点痛啊，所以只能在节目上面稍微扳回一些，对，不然现在键盘被我跪得快坏掉了。好，那个 Enter 一直跑啊，那就不用分左手跟右手了吧，好不好？对，好，继续。那现在包括汽车跟笔电啊，它横跨这2个产业，是今年第1季赚了1.25，去年第4季赚0.41，所以获利已经大幅度的成长。那今年到目前到5月为止，营收的成长率是将近40%，所以我觉得后面的力道会再逐步的显现，尤其是这个它其实10几亿小股本的公司可是所以它的外资我觉得就是特定的资金，这好像也是车用电子相关的嘛，对不对？对，就是现在车用电子很强，连接器的部分，光学所以这个部分有机会。来下一个，那另外一个金豪科，其实刚才有讲到微刚是记忆体，对不对？对，所以记忆体 IC 其实也在动。我看最近包含外资、投信、自营商都在买进，而且权证的部分既然有大单敲进，权证的部分就看涨。有大单敲进，当然还是要有基本面。金豪科的权证2.3啊，金豪科的权证金豪科的权证今年第一季赚2.3，营收的成长多少？54%。到目前为止到5月所以整体来看，或许后面的业绩是不是还有爆发力？不然为什么会？它那个权证是一次敲，我看1天就给你敲个2000张啊！哇，这么多权证因为权证很多了，我们就不特别再调出来看。那。所以为什么自营商被迫要跟着买进嘛？对。但是如果只有这样，法人买进的，投信都有买。这边法人买进圈一下哈。OK。好，老师，那这2档股票选哪一档？这2档如果问我的话，其实因为宏志的股本小，我觉得应该是有特定的筹码。好，再跟进。宏志。对。那江你呢？我觉得是微刚。对，我的 Win11的题材我认为它的延续性会很长久。好。那王老师你呢？我刚刚就选了敦泰跟宅配通。对，再选一档，其中里面或者别人你觉得比较看好的，我特别看坏点没关系。特别看坏就宅配通。宅配通，好啊。你宅配通你选它，那所以你不想选看好的啊？那我因为现在疫情在降温啊，每天的确诊人数都在往下降。好，对，那就敦泰，我选敦泰好了，好不好？
哦，这个蛮会做股票，慧洋啊，基本面也不错，好不好？好，是今日我这天来看下一个单元，财经大头条。来，文良哥，文良哥，大家一定吓到，文良哥，今天讲这5档，那是要看空吗？看起来不是哦，他很中性的偏。今天讲这个是要讲他们的处置的状况，而且我觉得哲哲，你今天应该是要穿那个大衣，小马哥那种黑色大衣，真的，然后上面还有弹孔，为什么？弹孔啊，弹孔为什么？对，而且你要慢动作走路。为什么？因为这些处置股俗称就是被关嘛，有的关紧闭嘛。我不当大哥已经很久了。啊，人讲愈关愈大尾啊，对不对？啊，基本上上大尾就是哲。无你。福利社福利社就上大哥啦。谢谢你。那么不要这样说。我们现在讲这些3级警戒没取消，航运股现在几乎到处都是被处置哈。是啊。那被处置的股票，其实它有一种特色，就是说它等于是政府认证的标股，因为你往上标、往下标都会被处置嘛。是啊，所以如果你还不够标，还不会被处置。所以长荣也被处置，阳明也被处置，四维海也被处置，正的也被处置，新泻也被处置。那这些处置股，以前我讲的以前是10几20年前，对，处置股都很安全，为什么？因为呢，如果我今天是个主力，那当股票处置分盘交易的时候，它的成交量一定会缩。对，所以当它是处置股的时候，我没办法到货。哦，老师在讲故事的哦，我没办法出货。对。可是现在不一样，现在就算是处置股呢，大家一样买，成交量有好几万张。哦，我懂了。以前会比如说你亮一个灯、2个灯，亮个快警示、快要处置的时候，主力会故意把它压下来股价。有时候会压下来，或者是说，当它是处置股的时候，它股价可能不动啊。可能他不会卖，因为他一卖，可能一档跳下去就很多钱哦，那可能他损失会很惨重。那我们看下一张哦，这个处置解禁之后，因为处置的时候大家都好像怎样，我没有办法买很多，是哦，券商也会提醒你，所以呢，当你解禁之后，可能成交量就增加。那从量缩到量增，当然这个对股价是会有帮助的。所以有些股票当它解禁之后，股价就往上又飙了一段。那我们再看下一张，下一张呢是列入处置的标准。那这个标准说真的没有标准，反正就是异常嘛，就是最近6天涨跌幅异常30、60、90。什么叫异常也不知道啊？对，其实这个标准其实没有标准，看他心情好不好。啊，其实那我们再看哦，再看下一个这个处置股呢，它的一个种类哦，它有5分钟、20分钟，其实这很麻烦，为什么？这些限制应该都要拿掉，因为他这么做是因为说，他怕大家说，这些股票太投机了，他要让你买之前先想一想，我今天单子进去还不会成交，因为要等5分钟嘛，要等20分钟嘛。那像现在也有那种这个盘中的那种冷静的措施，有大单敲进去，我们就发现哇，暂停撮合，有时候会看到这种现象。对，大单买9张杀出来也是出现那种暂停撮合。暂停撮合，对。为什么要这样子呢？因为它就是这要防止股价的波动过于剧烈。但是其实这个心态是不对的，为什么？因为如果有人真的要用市价下去拼的话，你就让他买到涨停板啊，为什么要去管他买到多少钱呢？那现在政府有这么多的一个措施，它反而让大家现在去找标股的时候，就把这些处置股当作是标股。我们来看下面那几档，它呢就有时候涨跌幅太快，瞬间涨跌幅太快，会有熔断交易的感觉。这些股票其实最近你看东升7只涨停板嘛，那包括这个微风最近也很强嘛，那这里面比较弱的就只有吉盛。反之哦，只有吉盛比较弱，它整个技术面也是比较转弱。那下一个处置股的话，我们来看后面还有。所以这些老师借一下啊，那截图一下我们过去点点哈，大家看一下这是标股认证哦，好不好？啊，对，不是我们说的，可是最近真的是很标啦。这就是，你可以看它涨幅，我们随便讲一档嘛，不要说我们胡扯嘛。像长荣啊，长荣最近又涨了，看长荣，它的一个今天也涨停板，处置认证嘛，涨停板哦，涨停板嘛。好，再看阳明。大部分比例上都还蛮高的哦，处置认证嘛，这下一档还有什么？看那个很多，我们来看其他的东升，哇塞！但是其实标股认证在这里是变成说是市场它有一种共识是说，我今天要找标股，什么股票最快？我如果找 KD 在80以上过热的，还是要去找这种处置的？那很可能大家会认为说，这些处置股呢，就是标股的认证。而如果很多人都在看这一类的股票的时候，那时候就会形成一个效应，就是现在就特别
特别强，特别飙。这个最近大家都在看这个啊，大家都在看这个，连君华正德那 Oh my God， 微软对，通通都是。那今天来讲，稍微的转弱的只有一档，这个太古3339的太古。所以老师你看哦，你只要选对族群哦，基本上这个处置股是很标的啊。这些都很标。太古也还好啊，也还好啊。这到今天比较弱一点。那我们接下来再介绍一个 APP 哦，这个 APP 哦，它很特别，它叫处置网。这个 APP 我也有发现，它有什么好处呢？它介绍3个东西。第一个，如果有股票明天或者后天要被处置的，它会通知你；如果有股票它现在正在被处置的，它也会在上面这个列示出来。明天的也会跟你讲，会，那不错哎。后天的也会。那如果有股票它是要再过1天、2天要解除这一个处置的，解除分盘交易的，它也会讲。解除也跟你讲，还剩几天就对了，是不是？对，解除也会讲。所以这个 APP 呢，如果大家真的是说，我要这个针对这些处置股好好的大干一场的话，就是因为大家看的都是这些股票，那可能这个 APP 呢，大家可以这个好好的去研究一下。那老师我可以放大吗？那么看一下可以，请医生来放大一下。这时候它里面连处置的期间有没有？那惠阳最快1天之后要进入处置啊。处置中，对，处置中，最快1天。对，那亿航也是，今天没有。中贵，都标股对，这其实最近也91 APP 也是，今天也是涨停板嘛。涨停板，告诉你最快哪一天哦。好，周转率哦，对，它上面都有这些东西。这不错，而且我看觉得它很界面简单，它就告诉你，处置中，准备处置，大概分这几类而已。对，我很怀疑这个到底要怎么赚钱，不懂，他感觉就是，它就是因为大家先要资讯嘛。我要找处置股，这样最快嘛。我说这个研发这 APP 的到底有什么好处？就是让大家知道说现在哪些股票是最标的，对，或者是波动剧烈的。意思在原始，现在下载第1名是不是？是下载第1名，有看到？好，现在最红的是个软体啊，有看到 App。那么再来哈，我跟老师不好意思插话，你有没有听过这个软体啊？有听过是处置完是不是？有没有听过哈？所以那个我们国外教授有听过，我是最近才听到的，所以处置完这个 App 不错哦，下载第1名的告诉你这个东西，选标股认证的。好，老师你继续说。那最后我们来看这些股票的基本面是，确实都不错其实长荣今年刷赚34块，我们看下一页包括阳明，包括这个下一档万海，世维航还有像这个万海另外我们今天准备的这些，目前这些都是处置股，可是大家可以发现其实有很多法人都没有买，所以这一波很多投信法人做输散户，因为散户就是拼命在买这一类的股票。那我还有带来一张图因为这些股票今天起，我们来看那个目标价，那一张。现在我们看这些股票，为什么大家拼命的追？因为其实对很多散户投资朋友来讲，只要给我一个数字就好了，它可以涨到哪里？那很多法人就会估这个数字。所以之前台积电这个所谓的垃圾盘的时候，它的目标价市场是估，法人是估1000块，联发科也估过2000。那现在呢？最新的万海的目标价是342，长荣的目标价是208，阳明的目标价是203。这种目标价给我的感觉就好像说，好像这个赛狗场的赛狗比赛前面那一块肉就是目标价，然后大家就拼命去追，就是吃不到。目前绝对追不到那它是挂在你嘴巴前面的你怎么跑都吃不到？对，你吃不到，而且它这个，但是呢，它对于这个赛果来讲，确实是有激励的效果，所以这些目标价确实是形成目前整个航运股它整个澎湃汹涌买盘汇聚的一个原因。但是大家也不要尽兴如果行情有一些波动，美股有一些转折，台股转弱的话，还是有可能会做修正，给大家做参考。好，老师，那这些股票，你刚才我们看一下线图，你有没有什么想要特别强的？晚上看正德或者是哪一档股票，或者是新兴，或者世维航、阳明。其实这些股票，我的看法是如果说是有投信买的，也许他们会走得比较长一点。那如果就投信买的就是长荣跟阳明，就长荣跟阳明吗？长荣、阳明。长荣还有阳明。那如果这个法人他本来都没有买，比如说我们看那个2605的新兴好了，26他几乎前面都没买，还卖，对不对？对。或者是5608的这个世维航，他本来都没买，他忽然在这个地方买的时候，那不是好现象，那是代表什么？代表一动没掉就是今天绩效很差了，别人有长荣、阳明，我只能压你世维航。对，可是他现在已经受不了，他必须要去追逐这些绩效的时候，变成说一群很聪明的人，他有可能在股价的最高点做蠢事，
所以如果这些他前面都没买的，而来到高点，而他真的下去追的话，这也是行情呢股价会出现反转的一个讯号之一。好，那么因为我们就是处置嘛，我们这几档处置股票嘛，对不对？对。哦，这有日期的，我们看这几档处置里面，你觉得哪一档比较好？这里面其实比较好的当然就是长荣跟阳明。长荣跟阳明，不错哦。王老师有目标价嘛？这至少它有一个目标，还没有到啊，快到的时候可以考虑一下哦，就先下车啊。王老师的意思这个意思嘛，对不对？对。好，来，那是外资目标价，不是我们目标价。来，江你尴尬嘞，这几档，等一下你会再讲航运股，没关系。你觉得这几档要解禁股，你认为这个解禁股、处置股现在是不是标股？其实这个因为所有股票现金都长得一样，所以真的很难选，就是龙头啦，就是长荣啦。好，对。其实我一个想法，我本来觉得这个我们做这个处置，这个不是我们刚才看那个处置完嘛，对不对 ？APP 下载对不对？我刚才不下载哈，我看那个刚才那一页哈，就那个一下载要看第一名哎，现在股票市场财经相关的 App 是第一名。那大家都在看这个嘛？大家都看这个哦。你看哦，我们这个也是新发现，我看我们这个福利社行业第一名，代表是大家都看这个，所以这个变个群聚效应，就这样。王老师讲就变个群体效应，所以大家现在标股我不用去证交所查，我不用去柜买中心查，我直接用处置完告诉你最新的标股是什么。这个很神奇耶，好不好？好，这跟大家讲，你有没有觉得这个处置完 Apple 或者是解禁股，你有什么感觉？或者全部里面选一档比较好的？其实这里面当然已经有的，我觉得不用再追加，但我觉得价格还是大家心里面的一个关卡。所以像星星，现在你看股价才40几块，那你当然会觉得说，它上面是不是还有表现的40-50块了还有表现的空间？刚好铜板股，对，我觉得心里面的一个想法，对。那你说长荣在还没有的，你叫他去追其他也不见得追得下去。我懂你意思啦，星星就是一个原因，就是便宜嘛。因为你说200要再翻一倍是400，可是我50翻一倍100，好像有机会哦。所以你就看好星星，对，好不好？好，所以谢谢这个分析师，告诉我们，新的。独家题材这处置完不知道你有没有下载？好吧，在此一提我们漏一下提一下，我们这个没有任何招收什么好处好不好？如果我们有业配，一定跟你们讲，你们不用担心，好不好？你要找业配来跟我们讲也可以，好不好？这个是告诉你们最新实施是什么，现在的趋势，好不好？这个下来第一名也不是我们造成的，第一名也不需要业配了，好不好？这跟大家讲。所以我们来看下一个阶段，股市甜甜圈，焦点股帮你圈。我们请江哥，江好，你好啦。钢铁航运为主流，今天我跟你讲，航运股直接拉涨停，钢铁股不遑多让，直接很多股票收涨停。OK， 等一下问你，这钢铁跟航运你觉得怎么看？好，不过我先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制作单位，我觉得写得很好哈。钢铁航运为主流，惊叹号加个问号。问号，我认为现在是钢铁航运很强，对，但是下个月开始电子搞不好也会起来。下个月礼拜4啊，对，我待会这一趴讲完之后再跟各位讲OK， 好那先各位分享一下，我上礼拜发生一个小小的惨案。好，我2次前来推荐那个正的，然后不是连续喷，对啊，不是连喷。有时候消息来得太快，也不是一件好事大家说我上礼拜听说中国深圳的盐田港区，这不是因为疫情关系塞嘛，对不对？我听说他不塞了，结果我就建议客户把正德给卖了，结果今天又喷涨停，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来看下一张。我懂你意思，股票市场有时候还是疯狂一点比较好。对，我们来下一张，有没有？它的长期展望是正向的，供不应求。那美国的美西港之前很塞，现在听说是1到2周可以稍微缓解一点，可是目前听起来是第3季底之前都还是会呈现这个塞的这个状况哈。因为我们上次有说那个旺季附加费啊，一般的附加费，目前整个航运还在卖方市场。所以它控制了整个航运的这个价格，目前至少在今年第4季之前，价格不会有反转。我认为持续到第三季的底，就是7、8、9月，9月底之前，我认为这个还是蛮正向。听说美国很多的厂商是很紧张啊，对，消费旺季，圣诞节怎么办？对，所以现在开始紧张圣诞节了。对，所以目前就是说我们讲务实一点第4季初之前没有什么问题是你过去年2022年嘛，对不对？对，整个其实对这可以拉长，不用担心。OK 这个2022年的预估目前就是说大家都在考虑说，都在担心说什么？传统产业股有没有景气循环股？
是不是景气的 peak 的高峰过之后，它就会打回原形？所以我今天特别跟各位讲哈，这个联盟的控制力，我们讲的卖方市场，它什么联盟？它整个航运的全世界联盟，北美啊、欧洲啊、亚洲啊等等哈，目前看起来是比过去高。就是我刚讲的，明明我听到的讯息是中国深圳的那个科技厂的他们员工跟我讲的。不塞了，对，这股价上去了，快要不塞了。我认为那个不塞，搞不好会造成什么股价的反转，结果没有。哎，可能其他地方开始塞啊。对，所以代表这个市场力量是很大的。另外，同学们，这个是碳中和，马来西亚、澳大利亚都是要封城的。另外，我认为，待会我讲钢铁的碳中和哈，这个碳中和一般人就感觉距离很遥远呐。其实这个碳中和对供给的这个影响性真的是蛮大的，就是说它供不应求，因为它原本比方说可以在一吨的，下个可能只能载个0.7吨之类的哈，这个碳中和的部分哈，所以我认为整个目前我只能跟各位讲说，第三季底9月底之前。展望是很正向的。好，那我们反正福利社会帮各位做追踪，是到我们到8月9月底之后再各位追踪，每天都有报价，对，有没有形成一个变化 ？OK， 好，来，因为我们刚刚讲那个长荣那些都已经喷翻天了哈，对，我选2个，目前看起来我所掌握到比较有利基的哈。万海呢是目前因为全球都缺柜嘛，它是造船哈这个最积极的。它目前有144艘船，是。然后呢，它目前的话，新造的船，它的运力会提升56%，是。那如果这56%什么时候会完全的这个贡献在营收呢？明年第一季。所以目前运力是缓步的慢慢的往上升到，所以以目前它造船的速度来看的话，可能是今年底到明年第一季会达到最高峰，营运的最高峰。所以目前看起来的话，第一季 EPS 6块钱，第二季预估8块，第三季10块，第四季我们持平10块来算的话，34块的 EPS 预估值。所以目前本益比大概也是9倍、8倍，对，9倍跟8倍。所以我认为就沿着我们之前讲的3军跟5军吧，一路的往上。可是9倍、8倍，你觉得还有成长空间哦？现在很难用本益比。是啊，用本益比。这个航运股无法用本益比了。我们之前用股价净值比啊，什么净值比，你会觉得它更不合理。对，所以目前真的就是气势啊，有时候股票就是疯狂的气势盘，疯狂气势盘。以我立场，我会用这样的做法。同志们，你去用那个 MA 3跟5啊。35均线不死叉哦，它就不会成头啊，是极强势的。对，它只要就做到它35均线。然后我们讲一下康老师教的那个独家教学，好不好？这个看技术线型而已啦。对。然后我们在讲的是，当然其实说波浪理论也是吧，末升段，对其实都是最强的。其实，但是有时候陌生段有个邪恶第5波啊，第5波5至5之后，还有延伸波啊，那延伸又延伸又5、6、7、8、9，那你怎么办？对啊，就延上去了。对，所以完全是走气势的而已。对，所以走那个气势。那我们看3跟5来看一下，好不好？可以设定一下吗？好，可以。不行，没关系，我们看下一页。OK， 我们先看下一页。可以的话跟我们讲。好。那这个中航它的利基是什么呢？就是说它的货运完全是几乎在那个大型的铁矿砂。是。那全世界出口最大的铁矿砂的国家是巴西。巴西目前出口大增啊，它对它的受惠是蛮大的。所以这都是那个题材性。OK， 好。那这个就先告一个段落，因为马上要讲这个碳中和的东西。好，就是跟钢铁有关系。是3跟5日线嘛？有没有？好，35均线。好，突破后下一次死叉，这边是3日线嘛，上面有写嘛，对，这是上面一个是3军 MA 3，好，一个是 MA 5，对，2条线双线战法，有没有？双线斜率是往上的，有没有？正斜率是往上，做到它什么程度为止？下弯了，变成负斜率，逆下弯。对，我认为用这种方式保护自己吧。老师，我们继续讲哦。OK， 好，我们现在讲第2趴的中航嘛，对。那我们现在这边讲钢铁股哈。对，钢铁股哈，钢铁股目前是今年上半年有个讯息是说是成本推动，有没有涨价？是。好，现在开始呢，市场传的讯息是什么？变成需求拉升了，这是一个结构性的转变，是由成本推动变需求拉升，变成什么？变成更猛了。OK 哈。那主要是因为需求增温啊，供给下滑，低档库存，这个很容易懂，对不对？懂。但是这个就比较不容易，我特别做说明哈。第3点，碳中和效应，就是说大陆减少出口的量，来
就是一个碳中和嘛。好，大陆的1年出口是1.5亿公吨。对。它因为节能减碳的关系，被限制只能出产5到6千，少多少？是不是少1亿？少一半哦，少一半。少1亿公吨的外销量。对。那中钢1年是1400万吨。所以是等于7个中钢，至少少一半以上的。所以那个是短时间之内是无法供需平衡的。哦，因为本来需求就增加，你供给又减少。所以重点在哪里？重点在这3个字：碳中和。现在这样我头会痛，我感觉碳中和。以后那些房地产的那个建商又可以说涨价了。哦，说钢价现在很贵哎。所以似乎是什么都会涨，而且这个力道似乎。所以一定要做股票哈。对，然后这个是教学哈。对，这个是教学，因为是肉眼的关系，我才特别跟投资朋友分享。哦，是哦，好来，每个都把肉面红哎。MACD 怎么用 ？MACD 会有线，是，还有柱状体，是，线只要在零轴之上，它就是趋势多头，是，柱状体翻红，短线攻击。是，就是说，如果你选的股票是 MACD 的双线，有没有？是在零轴之下，那是刚是在空头反弹。是 ，OK 哈。好，所以你看这边哦，有没有？现在双线在零轴之上。好 ，MACD 是不是绿翻红？对哈，然后就喷一波。这边看起来要翻红了，是不是 ？OK 哈，上礼拜五翻红第一天，在双线在零轴之上。对，是不是跟这边是一样的？对，所以它有机会再。老师，钢铁 TS120是什么？啊？钢铁 TS120是什么商品？钢铁指数啊。钢铁指数嘛，TS1是台湾加权指数。好，它是看那个指数。好，然后20类 ，OK 哈。然后老师可能。然后呢？今天股票也是一样，大家都一起喷。那我选什么？选刚突破的。好，那中鸿 EPS 今年是预估5块钱。是。股价目前这样来比较，也就11倍多。是，哦，所以我认为现行是很漂亮。我喜欢这一种。整理完哦，突破颈线的。好，其实哈，宝导播可以帮我画一个箱子好不好？对，画一个长方形的箱子，这边也给它画下来一个长方形。对，一个长方形。好，对。好，这叫什么？叫做月台。对，之前不是涨升吗？对，是北上，对不对？火车你把它当成火车。往上攻是不是休息？对，是不是进入月台？好，我说进入月台之后的股票，你要特别留意一件事情，它离开月台的时候是往上还是往下？它是明显是往上嘛。好 ，OK 哈，好。时间的关系，我们再看一下下一个，好不好？再看中钢。结论一下，新光钢跟那个新光钢跟宇强，你可以一起讲吗？都是突破第一天。是 EPS 这个才8倍。我觉得大家想要再知道的是，虽然是8倍啦，可是。感觉本益比好像航运股比较低一点，你觉得航运跟钢铁这一波谁是主流？这礼拜就好。我也没有明天。以这礼拜来看呢，是钢铁会胜过航运。我认为会比较强。好，我们来 PK 一下。我是觉得航运胜过钢铁。我两兄，航运胜钢铁。来，陈彦哥，航运。胜钢铁，他打的是对的哦，他是最心不甘情不愿，他爸爸有那个长龙，他不想穿到他的长龙，你知道吗？哦，所以你就一个是钢铁是航运，说不定2个都对啊，大家都对，对不对？因为有另外一个因素是法人钢铁上礼拜才调高它的平等。好，谢谢老师啊，我懂意思，法人上礼拜调高这个平等，所以我们今天节目真的很精彩哦，好不好？真的很精彩，好不好？这是跟大家讲，那啊，老师你有没有要看好哪档股票？给个1秒钟，来，江。我选的是周档，选一档叫，对我选中鸿，对，来，我讲分析师，那我梁哥，我也选中鸿，有一中鸿，你不是说这礼拜5航运比较强，不是，因为里面只有中鸿你比较喜欢，是不是？好，我们没时间来，我们再看陈彦哥，万海，好，我听你的话，万海。好不好？好，那就我中鸿2票，万海2票。好，今天节目很精彩啊！所以同学们欢迎留言哦，按赞、订阅、分享频道。每周1、3、5晚间8点准时上线哦。好，有时候我delay15分钟，请见谅。好，最后我们来喊一次口号，来，谢谢光临疯狂股市福利社，让你的财富free，瞎换哦！好热，台股有够热啦！你看我特地穿这个衣服还是热，我的满身都是流汗。你知道想看个小灯，买就喷，买就套，交易之前要考虑仔细。然后你就看他先点在，然后再把那个镜头拍一下。
最高，杀最低，想要改掉这坏毛病。疯狂股市福利，所有你的财富 free。OK， 想要更好的生活，该如何财富自由？谁能快点告诉我？原地踏步，有机会错过。结果没想到吧？没想到是盯着我，最高收益的经验真的透，培养纪律，掌握趋势脉动。Oh I know， 看多真的耶！啊！唱给右边的吗？买就喷，买就套，交易之前要考虑仔细。疯狂股市福利社提前告诉面包卡。追最高，杀最低，想要改掉这坏毛病。每个1、3晚间8点，粉丝上线啊，还是好。好，谢谢光临疯狂股市福利社。你最后才讲一句话，你的财富。